你在凯迪拉克里面洗过脚啊？啊，我好久没有去了，你怎么知道？不是我的意思说，你这个车泡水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看一下，转向座里面都生锈了，而且你座椅导轨你拆过，你知道吗？锈迹这么严重，你看一下，是不是啊？南方天比较潮湿嘛，你看一天下了好几天雨。不下雨，这个湿气不会这么严重啊！我不会单一的一个证据跟你说泡水的。那不信，我给你把安全带拉到最后啊，你看一下，最后的根部是不是有潮湿啊？这都有霉味了，你闻一下，你闻一下。我怎么没闻到啊？你是不是要压我价格？这泡水车我都不说，我压你价格干嘛呢？那这样子，如果你还不确定的话，我可以把你这个饰板都拆掉，因为正常的泡水泡过了，这车里面肯定有泥渍的。你不信可以拆，我给你拆，现在给你拆。你都不说你要拆我车？那我先后备箱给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下面有锈迹，看到没？水渍都在呢。这下雨天那水渍不正常吗？我偶尔放海鲜，我也吃海鲜。不是，那我知道嘛，但这个锈迹这么明显，结合前面的这个车肯定是泡水的。我说是不说的，但催换什么我都给你讲清楚了。直接说还有多少钱？这车现在的行情价应该在15左右吧？啊，我抵过多28嘞。新车才卖多少钱？你28谁抵给你的？我表哥抵给我的呀。他要买房子给他点钱，他没钱了，后来把车子给我了。那我这个车就很正常了，就是你说你这个车开得好好的，没有泡水，对不对？那有可能你表哥抵给你的时候，他这车就泡过水啊。那我不知道，因为正常这个车前面后面都验证了，这车100%是泡水车，你知道吗？我28万买过来车只剩15万了。不是，主要你这个车是泡水的，兄弟。那正常20多万是值的呀。那泡水车它不值钱啊，它危害性比事故车大，你知道吗？如果正常的事故车，它修好之后路上再开，其实隐患是不大的，最多就是哪里坏了再去修一下。但是泡水车不一样，我给你打个比方，它底盘下面都是电线，那线在水里泡过之后呢，容易短路，随时短路有隐患，万一刹车失灵怎么办？有安全隐患，懂吗？所以没人买。你现在的话，你不是你表哥抵给你的吗？我的意思呢，你先去找他，他28万抵给你，到底什么车，到底有没有泡过水？你看要个说法，看他退你多少钱嘛。他不要怎么办？如果他不要的话，如果你一定要卖的话，到时候我给你找个朋友帮他收掉吧，可能价格会稍微低一点。但没办法，我觉得生命安全高于一切啊。行吧，那我回头跟表哥说一下，如果还是不行，最后肯定要找你了。那可以啊。